这样的状况常见吗？洪医师？其实要看时机点啊，是因为如果说那病毒会慢慢的随着时间感染的时间一开始第1天、第2天、第3天慢慢的增加，是，所以第3天举例来说，第3天早上或下午筛可能都不一样的结果，对，因为病毒量的差别，否则一般来讲的话，唾液快筛就是 CT 值在23，那如果说鼻腔的这种拿一根插进去捅鼻子的这一种，大概是27。意思就是在病毒量的部分没那么多的时候，鼻子其实应该会优先发现阳性的，这是大部分的状况。那可是为什么会有差别呢？第一个是时间有差，第二个现在隆鼻康的这件事情，有人隆鼻康不是那么准确，因为说位置或者是放进去的时候，因为怕不舒服就放着，对，它可能就只有旁边这边没有很深。那而且它其实要说要动，要去粘附旁边黏液，好像10秒以上。对，有些人就进去，哎呦不舒服啊，不然就拿出来了，就塞不出来，所以这时候就会影响到它准确度。是，那所以就是提醒大家，还是要把它做准确。而且另外来讲，大家最好的筛的时机啦，就像刚接触确诊者之后，当天筛的不是那么的准确，通常会筛不出来。一般来讲，Omicron 这个病毒的潜伏期是2到4天，所以建议大家是，如果真的要筛，隔1天再开始筛，接触后的隔1天。OK。当天筛反而筛不出来，可能筛不太出来，因为刚接触不见得在身体有其他的反应。那最晚其实3天内就要做快筛了，所以给大家一个时机点做参考。是，那继续请教，如果说像刚刚 Amber 那个情况，他明明身上就很明显的这个症状了，结果又筛不出来，那他到底要继续上班，还是要在家自行隔离？我们换个角度想起以前，假设在没有新冠肺炎的时代，当你那种咳嗽、流鼻水、喉咙痛非常明显的时候，现在医师有时候还是会建议你要居家自主健康管理1周。所以当你呼吸道症状明显的时候，还是建议大家避免跟人群接触啦。就算你不是这个新冠肺炎，如果是流感，也有可能影响到你其他的同事啊。流感也需要重视的啊。对。所以就是有呼吸道症状明显的，还是提醒大家自我健康管理的部分。那不见得要去散播欢乐这样。像刚刚影片中提到，就是喉咙不会痒，但是你又控制不住，一直想要咳嗽，这有可能是肺部受损吗？因为我们咳嗽不见得一定是喉咙的部分，咳嗽其实是一个我们的保护机制，就像大家吃到东西砸丢就会一直咳，它其实是我们的呼吸道保护机制，要把异物给排出去。所以如果在气管里面有一些额外的分泌物啦、黏液啦、痰啦，这时候他也会想要咳嗽的动作，所以我们一般在感染的时候，呼吸道像气管、支气管里面就比较产生分泌物，所以身体会自然保护，想要把它咳出来，所以不见得一定要喉咙痒才会咳嗽，其实这些气管里面有分泌物也会造成想要咳嗽的状况。那现在了解了，谢谢医生的分享，谢谢。欢迎回到聊日子的节目现场。前面呢，我们已经跟大家分享了这么多了。现在呢，我想知道现场的观众朋友有没有想要分享一下自己确诊过的经验呢？这个穿白衣服的举最快，要跟我们分享什么？是这样的哈，我其实是蛮单纯的上班族。那我每一天的作息就是上班跟下班而已。那我也没想到说病毒会找上我，所以有一天当我喉咙卡卡的时候，那我们就想完，那我们就是做快筛。结果居然是2条线，怀命怎么是2条线？那时候当然很震惊，我就赶快通知家人跟公司，那也赶快去打了很多电话，然后当然那时候医学量能有点吃紧，那没关系，现在已经算是告一段落，也痊愈了1个月。但是不过到现在为止，其实我还是会有一些喉咙还是会干咳，那甚至有时候还是有痰跟状况。那我想请问就是说，像这样的一个后遗症，它大概会有多久的时间才有机会痊愈？因为我觉得这样蛮困扰的。那其实就是说，因为我之前季节变化的时候喉咙都会痒痒的，所以我就是不是我的气管变敏感，而导致像这样的症状一直没办法消除呢？想请问现场专家这样子。好，谢谢。那我们请问洪医师哦，刚刚呢他说他都已经确诊这么久了，然后还是有这个喉咙痒的症状，这要怎么办？会持续多久啊？这件事情跟我们一开始丁先生所说的，我们在一开始平常的时候没有在感染之前，就常常觉得喉咙有异物感。所以这东西是我们如果平常有一些鼻子过敏、鼻涕倒流，造成喉咙比较容易有异物的，或者是常常胃酸倒流的部分，造成喉咙有一些刺激感的朋友，或者是有一些气喘的朋友，这时候在一旦感染的后续，常常会久咳。那久咳的时候，有时候甚至1个月、2个月。那所以这种时候，我们应该要改善的方式是，
举例来说，我们平常会过敏的人，可能就要注意一下我们周围的一些空气啦、环境啦，以及减少我们的过敏源。那也可以吃一些鼻涕倒流的药物。如果平常是有吸烟习惯的，真的建议戒烟。烟是一个非常强的刺激物。这时候少了烟的刺激，这种喉咙异物感也会比较好些。那如果有胃酸倒流的朋友，就是避免吃太饱，不要吃饱就躺下，这时候也可以减少它的异物感。那所以咳嗽会比较快的能够改善。所以整体而言，跟我们平常的状况是有关系的。是，那我们接下来从中医角度的观点哦，跟我们分享一下，就是说，气管比较弱，容易咳嗽的话，有没有什么建议，该怎么改善？其实对这一次的疫情来看呢，我们在临床上碰到很多就是痊愈之后的患者，但其实他会有喉咙干、喉咙痒，然后一直咳嗽的状况嘛。那我个人对这次疫情来看的话，我会把它分成湿跟热这2个方面来看。有时候痰去掉了，但是热还在，我们就会喉咙干、痰黄，然后嘴巴干、嘴巴干、嘴巴苦的这种状况，就是我湿去掉，但是我热还在。可是当我热去掉了，我湿留着呢，变成说我痰很多一直出来。痰一直想要吐出来，就是痰很白，然后排便呢很黏，然后舌头苔很厚，这种就是我把热去掉，但是我湿还留着。所以在治疗上面呢，我们会从湿热的方向去做着手，祛湿，然后不忘清热。然后当然跟刚刚洪医师讲的一样，我们还是会先鉴别诊断到底是属于鼻子的问题、肠胃道的问题，还是或者是有其他相关的问题，我们再做用药的处理，这样子。是，非常谢谢医生的建议。那我们今天聊日子的节目来宾呢，非常荣幸可以请到了台北市长柯文哲。柯 P 有一句名言，他说呢，面对挫折打击不是最困难的，最困难的是面对各种打击却没有失去对人事的热情。在后疫情时代，我们大家共勉之，了解病症才能够战胜它。希望今天的节目内容可以对大家有所帮助。谢谢您收看聊日子，疗愈你每天的好日子。想知道更多的节目内容跟健康资讯，请上网搜寻聊日子健康网站。我是陈海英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